机长大洋春意迎来诗人提笔落下风朦胧细雨，我们来到雪影峰。在这里人依方法遁地，往前面飞，注意这个黑色剑魔，落在它左边是双色云海，落在它右边是蓝色峡谷。因为我相信全都会好起来吧，烦恼解脱吧，从前的回忆全都删掉了。